还有个什么微商，大家听说过没有？因为在大陆地区，每人一个微信号，基本上比手机号还要普及，每人都有微信号，所以在微商上带货，它有一个问题，就什么呢？它很难去建立一套系统出来。我们说了，直销它的本质并不是去销售，直销的本质是建立一个行销通路出来。说白点，我以后啥也不做可以挣钱，因为我下面有众多的经营者和消费者，他们在做一些动作的时候，我可以挣到钱，叫被动收入。我以前分享过，对不对？而微商是不可能的，因为微商是一个典型的在网上卖货的人而已，他是建立不起来自己通路的。微商就是我卖给谁，微友，他是没有顾客可言的，他稳定不了。这微友是随时可以加，随时可以删，大家同不同意？微商它好，但是无限极如果有个伙伴加了我的，我跟他办了一张会员卡，成为我的优惠顾客或者我的业务员，他能不能说随时的删掉？不行的，公司是不是有一个政策规定？所以记住啊，微商他顾客是难以去稳定的。这个直销，郑老师一说啊，传统的路越来越难走。那个直销的一说，别人说你乱搞关系。那个微商呢，稳定不了顾客。那个直播网红我们又做不了，头部已经形成了，那我做什么呢？所以很多伙伴就很迷惑。你看我们跟他们有没有优势？你看我们啊，不管我们的能力啊什么样，去做这个直播里也做不上去。你说做店铺啊，也没做到资金量。所以记住一点，无限极厉害的什么呢？他跟你做了一个叫全渠道营销。所以下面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什么叫全渠道营销，可能很多人不清楚，我再讲一下，我再分享几个东西，大家觉得有没有？可以把麦克风打开，觉得有的就是啊有，无限极有没有店铺？有，有。大家知不知道无限极在中国大陆地区有多少家店铺？60多间，6000多间，现在有7000多了吧？7000，7000多。哎，好，第一，它是不是传统的公司？有7000家店铺，对不对？好，它是传统的，没错吧，亲爱的们，对的吧？第一是传统的。第二个，无限极下面有没有云商城？有，无限极打开我们的系统里面有个云商城。云商是啥意思？云商这不就微商吗？它不就是微商吗？对不对？那也就是说，我可以做以前的微商做的事情，云商城。啊，上次在大陆地区，在我们这里搞了一个剪纸分享，我记得薇薇安是分享的吧？是薇薇安分享的，是哪位老师分享的？两位老师，我记得。是薇薇安，有跟金额。哎呀，金额老师分享的，我听到，我说哎呀，你们好兴奋的，你们分享，我怎么剪的？怎么剪的？是不是的？记住啊，金额老师。我们讲的剪纸，它是一种新的销售形式，叫做社群营销，听懂没有？它跟直销是没关系的，说白了就是一群爱自己瘦下来的人在一起，叫社群营销。你发现没有？又是这种新的模式吧，对不对？你们在做没有？在做。我们马来西亚市场有没有做美容的？有没有？哎，你看没有？他实际上是做的服务，我上次说的美容做的是服务，对不对？他这个服务行业，对不对？好，那么最基本的，我问大家，无限极到底是做什么公司？是做什么的公司啊？全渠道。啊，全渠道。以前是干什么的？以前我们会很自豪的拍着胸，是全球知名的直销公司，同不同意？对不对？他在2018年的时候做到了中国地区的第几位？主持人跟他们讲过没有？第一。没有，差一点点，离第一位差一点点。他到了2018年第二。2018年做到在全中国地区是第二位，全球第五位，直销公司里面，你说他是不是直销？好，是的，是吧？那我就问一下，刚才我们举了几个手指头，他是不是直销公司？是的，他有没有传统店铺？有的。他有没有微商？有没有？有的。他有没有社群营销？有的。他能不能做直播？不用讲，我们现在做直播嘛，有的。是不是全渠道？也就是说，只要顾客需要什么，我就可以提供什么。这个社会潮流是什么，我就能够拥有什么。这才是能跟顾客提供更广泛服务，
刚才我打了个比方，如果你开一个诊所或者开一个店铺，开个服装店，要顾客上门，我当然愿意锁定顾客。但是我店铺要不能搬家，我搬家了以后是不是顾客不能跟我走？我不能说把这个服装店从马来西亚我搬到台北去，顾客跟我到台北去买衣服，这是不现实的事情。但是如果在无限极里面现不现实，没问题啊，你在台北去买，马来西亚去买，都跟我是直接的关系，对不对？对不对？如果你加入我的社群以后呢，你会发现把这几个点结合起来，就是简单的叫什么全渠道营销。还有一个重点的全渠道营销，一个重点词，就是叫重资产创业和轻创业。我不知道大家理不理解重资产创业和轻创业。成本呢？对对对对，成本。那什么叫轻重资产创业？我不用自己理解了，就是比如说我要做一家店，我得投资多少钱租一家店面，我要去装修，我要去铺货，我要去请员工，我要去做推广，是不是 要大量的资金投入，叫重资产创业，对不对？那么疫情以后，你们会觉得有多少人会舍得重资产创业呢？不敢哦，不敢哦。一个是没钱，第二个是万一我把钱扔进去，你再来个封城25天，那我不就死翘翘了吗？有没有这种怕？但是什么叫做轻创业呢？小成本，风险小。成本小到什么地步呢？几百块都可以创业。那我几百块也没有怎么搞呢？总是要刷牙，总是要洗脸，你生活的开支把它换一下呗。你看我们的思维再放开一点，我现在连生活的钱都没有，我连牙都不刷，每天漱漱口，你告诉我怎么创业？能不能创业？分享也可以。哎，对，再发现没有，我干嘛不发点链接出去呢？万一他买了一瓶维 C 呢？万一他买了个牙膏呢？我好歹有几块钱呢？这有没有任何的投入？不需要。没有，就是一部手机就可以了。关键我要有什么网络，网络不要紧，到处都有。关键还有个什么，我要愿意投入时间。所以轻创业就是只要你拥有现代的互联网的思维就可以创业。所以搞清楚啊，无限极就给我们提供了这个平台。大家是不是很同意我这样的观点？是五个指头都有了，对不对？传统的、直销的、网上的、云的、社群的和轻创业的，我都有。所以为什么我今天郑老师谈这呢？因为疫情过后的市场形势和变化，我跟马来西亚伙伴说一下，你们是预测不到的，只会比现在更加严峻，不会比现在更好。因为当初我们认为解封了以后武汉会很美好，其实一年来武汉没喘过气来，因为经济它有个趋势，它一旦下滑的时候是所有人都不敢花钱。我打个简单比方，大家都知道了，我是卖猪肉的，有人买了猪肉我挣了钱，我可不可以买衣服穿？可以。买衣服的人他卖了衣服他挣了钱，他可不可以去看看电影？可以。电影院老板发现电影票卖出去他也挣了钱，他能不能买猪肉吃？可以。发现没有，几个人都挣钱了，对不对？结果突然发现那个卖猪肉老板家里没钱了，他猪肉摊子倒闭了，他倒闭了以后他能不能去看电影？没钱。店员老板挣不到钱就无法去买衣服，结果呢从一个点涉及到一条线到整个社会的经济会滑坡。大家再知道为什么马来也好、台湾也好、印度也好都是非常害怕封城这个概念呢？因为它对经济的冲击太大了，听懂没有？那么对我们来说优势就来了。我刚才说了无限极可不可以轻创业？可以啊。封城以后没钱我可以做线上，不能出门做线上啊。解封以后呢没有钱去做重资产创业，我可以轻创业啊。你发现没有，它是可以满足对方需求，只不过我们要随时学会适应这个环境。台湾的伙伴能够出行出去跑呗，就像上次我跟马来西亚伙伴说的，能够跑就跑，不能跑把别人请到家里来，不能到家里来线上开会呗，实在不行链接分享呗，对不对？但是我无限极是拥有这全部的渠道的，
不是某一种渠道，大家理解没有？今天我在跟马来西亚伙伴、跟台湾伙伴在分享无限极事业，我想问一下啊，你们能不能到大陆地区来拓展市场？可以啊。为什么老是说我马来西亚封城了、啊，大陆没封啊？你搞两个大陆的伙伴不就结了吗？他满街跑啊，你干嘛你总顶着自己一亩三分地呢？听懂没有？好，你说马来西亚解封以后，我们很穷，没钱呐、啊。那有没有那个先复苏的国家，它的经济发展很快，需求很旺盛？你说那你就开一个市场行不行？因为我们是做线上的，做直销的，是全渠道的，到哪里都可以生根发芽。你干嘛总盯着自己隔壁那个阿猫小花、隔壁的王嫂呢？他得新冠怎么搞的？我的娘啊！所以这就是我们的眼界要放开，有没有，亲爱的们？做直销，你要一个大的格局，因为未来绝对不在你的马来西亚，绝对不在一个台湾这个地方。你把这点搞清楚，你就知道了。无限极就是未来的趋势，因为它符合未来人的需求，因为未来人的思想跟互联网是一样的，是跳跃型的，是发散型的，不像以前都是在身边，现在人的思想是往外走的，所以我们的往外走。如果马来西亚如果封个半年，不准备出门不？不吃饭不？以前你说我不会网上购物，我这个封半年你会不会网上购物？你必须会呀、啊，你不会就饿死了，对不对？那你干嘛不现在跟大陆地区谈一下呢？对不对？哎呀，我们现在很恐怖啊，现在连出门都不能挣钱都不能挣，所以你们大陆地区的朋友，你是我的朋友，赶快多挣钱呐、啊，这无人机好挣钱呐、啊，你跟他们去讲，让他们不负责去挣钱的、啊，所以思路决定了出路，亲爱的们，搞清楚没有？任何事情发生，一定有它的这手啊。我们说的有正面就有反面，有它的弊端就一定有它的优势。听懂没有？如果没有疫情，我相信马来西亚伙伴也不会把这么急于的把自己的这个思想去升级。以前就想无限极嘛，开开会，搞点活动，吸吸脸，卖点产品，OK 了。现在会发现，哦，无限极不是这个东西，无限极好的很广啊，无限极有很多东西我没做过的，待会儿会分享到这一点。好。今天我讲的自己的第一个观点，就是我们的第一观点，是现在的状况和未来的一个发展趋势，我们得去掌握。而无限极是吻合这些东西的，不用去质疑啊。我们的，我相信你们看过一些视频，无限极的产品是不是自己生产的？不光产品自己生产，连原材料都是自己种，连什么香菇啊、茯苓啊、三七都自己，不怕别人卡脖子，不像我们这的华为。美国人芯片一不卖，对不对？台湾的芯片不卖给华为，华为连手机都做不出来。无限极不怕，地里种的都是我自己东西，生产我自己流水线，所以我生产没问题，物流没问题。刚才我们的主持人说，我跟马来西亚发了一个东西，记住，亲爱的，在大陆地区，我是专卖店主，我订货可以早上订，下午到，不受外界影响，这就是强大的公司，听懂没有？我不用，我不怕外面的。即使在湖北省封城的时候，公司照样把货送到我们家里来，但是不送到我这儿，是送到我们的每个客户手上去，公司负责派送。我想这就是强大。好，那么我想一想，今天我要分享的重点话题来了，大家拿有笔的拿笔啊，没有拿笔的算了啊。记住啊，那怎么去做一个全渠道营销的创业者呢？记住，我们现在不要说我们是做直销的，把这个概念给忘掉。我们叫全渠道营销，因为直销只是我做的其中的某一个形式，大家能不能理解？某一个形式，并不是我的全部。好，第一个关键词叫线上和线下，线上线下，它要集合相融合起来，所以现在还在做无限极，只是想我要开会，现在不能开会了，不能搞家庭聚会，我不能做。那你不光不做无限极，你连这个门槛都没到，未来你会被这个时代给抛弃掉，不是被无限极，是被这个时代抛弃掉。现在不管做什么，一定是线上和线下相融合。好，有人就说了，那我知道啊，就线上开店，线下开店，嘴巴一说很简单，但是你知道吗？无限极花了20多年。
才在全大陆地区铺了7000家专卖店，并且在疫情期间，每家专卖店每个月都有现金补助，因为我们不能开门，对不对？公司给补助。那么你想一想，有哪家企业能够做到保证线下专卖店去挣钱呢？不可能。现在我们在大陆地区最大的一个网上商城叫什么？天猫啊，淘宝，他们以前是只做线上，叫做网商嘛，对不对？但是现在呢，他开始把线下的一些小超市、小卖部都给收购，挂牌子叫天猫超市、京东超市。这是我大陆地区的分享心得。不要说马来西亚还没有，台湾地区没有。记住，一个好的模式，一个好的商业形式，它迟早会推广到全世界。现在我们叫的地球村，没有这个不出村没这个概念，听懂没有？所以以后的趋势就是线上和线下一定是相融合的。什么叫融合呢？我以前跟伙伴分享说过一个事，线上有一个词叫什么呢？线上叫速度，速度，线上速度特别快，它还有一个什么宽度。之所以前几年呢，电商发展的快，重要的在什么？它的速度快，它可以同一时间把这个讯息发给所有的人。而我传统的店铺是不可能的，如果开一个发廊，开个理发店，我想去做活动，我不可能把我的东西从吉隆坡发到槟城去，那不可能嘛，那不可能，不现实嘛，对不对？同学，你说我台北发个传单到马来西亚来洗头，啊，更不现实。所以线上体现的最快的就是一个速度，第二个什么呢？宽度。我可以面对所有的人，甚至我不认识的人，比如说我今天发个链接，我今天在哪里做个活动，买什么送什么，然后朋友圈去点赞去转发，转发多少给礼品他，你会发现马上就有人把这个信息转发出去。也就是说他转发的这一帮人我都不认识，这个宽度会瞬间的拓展。所以一定要抓到线上的这个速度和宽度，要用互联网思维，不要总想到我能够影响多少人，我不重要，是有多少人跟我一起去影响。我不知道大家在玩这个微信的时候有没有这个转发点赞，这个参加过这个活动没有？转发点赞就是我发一个东西，比如说我今天上来无限期上来，有点赞，有点赞，有叫转发点赞，不是点赞，是啥意思呢？无限期上来玩新面膜，对不对？啊，这个面膜非常好，如果你把我这个面膜转到你的朋友圈去，能够集到20个赞或者30个赞，我就送一片面膜给你。理论上我很亏，我要一片面膜啊，5-6块钱或者7-8块钱我送给他。但大家想一下啊，他的朋友圈里面的客户80%我是不认识的，听懂没有？我只要让他转发点赞，无形中就让我的影响力会扩散出去。关键就是以后我相信主持人啊，我们的蜗牛小蜗牛同志会教给大家，我转发让他转发的这个图片上面是有我的微信号的，听懂没有？别人一扫描，如果想购买是在我手上买的，跟他是没关系的，明白没有？就是利用他的人脉资源跟我赚钱，这是互联网思维。千万不要认为他转发跟他没有，我把我的做好图片让他转发出去，他集了多少赞到我的礼品的时候，无形中就通过他的人脉关系跟我拉客源。因为这个图片上下面有个二维码，扫二维码就可以关注我，扫二维码就可以购买产品，都是上我的，大家理解没有？这是我给你提供的。所以这就是互联网思维，要利用这些工具，要利用这些工具，这些工具以后我相信这是正老师在使坏啊，马来西亚台湾伙伴跟海外部的去同事们去顶一顶，你说大陆有的工具我们也有，那个什么企业微信我们要搞一搞，这个东西很强大，听懂没有？因为每一幅产品的图片，比如说商汤饮的图片，我们现在发出去就是商汤饮，对不对？如果通过这个软件以后，下面就有一个图标，就是我的微信号，明白没有亲爱的们？别人转发出去是帮我做广告。哎，好，蜗牛收到了吧？这个东西要赶快搞上来，要的伙伴们，这个东西就是迅速的扩展，这是互联网思维线上。那么线下叫温度什么呢？线下温度和厚度。有人说现在我现在不能出门呢，没有人说不能出门就不能做无限极，从来没有这个观念。有的时候呢，我们可以选择把货直接从公司或者是哪里发个顾客家，
但是我最多的选择是由我这儿发出去，找快递发过去。为什么呢？我包里面一定会放上一些小礼物。我以前跟大家分享过这个话题吧，一定分享一个带着我心意的小礼物。在马来西亚，即使是两个口罩也是珍贵的，一瓶免洗的洗手液也是宝贵的，代表你的心，这就是温度，听懂没有？这就是温度，在别人最需要的时候，你给人家温度就能够建立感情。那么发给谁，不发给谁呢？问题就来了，顾客档案在哪里？你要掏出顾客档案翻呀，谁关注什么东西啊？谁喜欢什么东西啊？如果这是一个医生，你跟他发两个口罩，你觉得有意义吗？有趣吗？没趣啊，你还不如发一片眼罩给他，让他好好休息。哎呀，现在的这个病情很严重，你这个医生很辛苦，晚上注意休息，所以我特别送一片眼罩给你，让你怎么样，晚上美美的睡个觉，他可以接受。你发两个口罩，医生会说，我的干嘛的，我家里几箱口罩，你发个口罩给我， 你到底什么意思？这就是说你有没有顾客档啊，你发给的东西人家是不是需要的，对不对？你发给一个老婆婆一个免菌洗手液，你要跟她讲，这不是发给你的哦，这个发给你孙子的哦。你看你在带孙子带外孙的时候，现在外面环境不好，你记得让他小孩子每天把手洗干净，不要吃脏东西。你觉得这个老太太跟你的感情上升没有？这个老太太绝对100%跟你讲，她自己命都可以不要，一定要她孙子命好，同不同意？这时候你说啊，送给你的这杨丽萍马上把口罩戴上了，哇塞，你这学得好快哦。不是不是，我要去我儿子的房间一下，所以我要戴口罩。不要紧，开玩笑啊。这是什么？顾客档案里面就能够体现出这个人的需求。这时候我就问大家一句，你们做了顾客档案没有？他家有没有孙子？上几年级？爱吃什么？听懂没有？所以每次沟通回家一定把它写上去，把你今天说把他今天沟通的东西全部写在本子上，你就知道，哦，他家的孙子爱在街上打滚。来，这是一个蛮不明辨经传的一个话题，你记下来，下次就跟他说，哎呀，我记得你上次说你的孙子爱打滚，哇，太不卫生，搞个免菌洗手液每天跟他洗一洗，或者搞个紫雅的洗发水或洗沐浴露，你会发现别人会觉得你这个人太用心了，听懂没有？线下就有没有温度了？如果我们做成这样的一个销售员，你觉得别人会去拒绝你吗？这个人心是肉长的，他怎么拒绝你的？他亲闺女或者是再好的朋友都没这么好，他爱你爱死，听懂没有，亲爱的们？所以记住，叫线上和线下要融合起来，你不能强调哪一个更强。如果光谈线上的速度，顾客无法稳定，就做成了网上了。每天去抓人，每天去抓人，结果呢，手头是到处缝，人就吸走。你要做线下的温度，把这些人锁定起来，成为自己的忠实顾客。OK， 再做下一步的事情。OK， 第一个关键是大家记住没有？线上线下怎么样？要融合起来，要融合起来。第二个关键词，我一说你们会笑起来，郑老师说的这个老土的话，叫零售和推荐相结合。大家有没有觉得很简单？是不是很简单？这个东西大家听过吧？为什么叫零售和推荐相结合呢？零售是干什么？零售衣食无忧。推荐呢？推荐让我们荣华富贵。哎呀，这土豪的说法，土豪的说法，非常赞同啊，土豪的说法。好，我用这个，我用两个词来剖析一下啊。零售是目标，目标，听懂没有，亲爱的们？它只是我一个目标。推荐是目的，目的，什么叫做目的啊？新人进，不，目的，推荐是目的，目的什么意思？我最重要的结果是用推荐去达成的。如果我这个人洗脸很厉害，你只能叫零售厉害，你只能达成一个一个小目标，比如说挣3000、挣5000、挣3万，挣，你挣到30万、300万，那不可能的，哪那么大的目标呢？但是什么叫目的呢？公司肯定跟我们讲过什么事业
事业产品双循环吧，就是我们消费事业双循环，肯定讲过，大家搞清楚啊，在无限极里面，我们的零售的意义在哪里？在一般的销售型企业里面，零售就是终点，我卖完东西，我就结束了。我跟顾客去服务啊，充其量让他叫复购，让他再次买。而在无限极里面，大家搞清楚啊，零售是开始，因为我从来压心给你就没指望把产品卖给他，我的挣钱不是这个想法，而最终的目的是想把他推荐了。刚才有老师说过，哎，就推荐新人是不是的？我是想把他转变成一位跟我一样的人，那才是我的终极目的。但是呢，是不是100%可以转变过来呢？从来没有这个想法。为什么公司推一个叫做什么消费事业双循环呢？双循环呢，它是可以相互转化的。我今天跟他去讲讲这个产品对他很有利的时候，会发现他对挣钱更感兴趣的时候，我可以跟人讲事业，结果他现在只是一个冲动加入了无限极，做了一段时间会发现压力很大哦，听懂没有？会不会放弃？干嘛放弃呢？把他从双循环里面转变成为什么消费者，听懂没有？通过线下的温度转变为一个忠实的消费者，让他去做转介绍等动作，等到有一个机会成熟的时候，再有机会把它转变为经营者。双循环是两条路一起走，所以在这里搞清楚为什么相结合。在无限极里面没有单纯的销售，也没有单纯的推荐，并不要说这个人来做无限极来挣钱的，加入无限极我要帮助他成功，没这个说法。如果他某一天发生了思想波动，你就会想办法让他转变为一个优质的顾客。一个优质的顾客通过一件事情，他也可能转变为一个经营者，听懂没有？比如说这个自己的一个用户，他这是一个做美容的用户，结果疫情以后发现如果他的工作丢了，但是他养家糊口怎么办？蛮简单嘛，上次我是不是教过大家做水疗一个说法，蛮简单嘛。现在我们女同志哪里这么好容易打工，那像我一样嘛，吹吹空调吹吹电扇喝点奶茶洗洗脸，一个月挣个几千块钱，你觉得这个话他能够拒绝吗？拒绝不了吧。他怎么做呢？不需要你怎么做啊，反正我这有，是不是？我说疫情结束以后啊，我这有美容床嘛，对不对？你不需要干什么嘛，把你的护肤品拿出来，把人约过来洗脸嘛，你不会洗我来教你洗，甚至我来帮你洗嘛，对不对？这听起来我们是不是很吃亏？其实不吃亏啊，他把人带过来是不是扩大我们的人脉？他把人带过来跟他去洗脸，他是不是在做零售推荐的动作？所以记住，没有人是一个固定的，不要给人家贴个标签。记住，在列名单的时候我说过，不要贴标签给人家。哎，这个人有很强的欲望想挣钱，他就事业型的，没这个说法。他今天想挣钱，结果明天买个彩票中了大奖，他不想做无限极，你咬死他。你干嘛咬他呢？你中了这么多钱，把自己搞漂亮一点，把自己搞健康一点，不美吗？听懂没有？他一下就成为一个事业的。对我来说，零售和推荐这两个东西都不可少，但是要搞清楚他们的关系。叫零售是目标，是目标，所以我们每个月要制定目标。制定什么目标？有人就当时我跟张燕经理聊天，张燕是说，而且很多伙伴制定目标就认为一定要制定一个业绩目标，但他不知道为什么制定。现在正导自己说，你们明白了吧？因为他是我以后的基础。并不代表我这个月卖多少钱挣多少钱，不是的，不是卖多少钱卖多少东西挣多少钱，它只是我的一个开始，意味着我有顾客去跟进去服务，去有机会去转变他们，不是说我这个月卖了30,000我就好成功哦，还没开始哦。真正的成功，你啥也不卖，你挣30,000那是成功，卖东西挣钱不叫成功。所以搞清楚，零售永远是个目标，所以我们每个月一定要定零售目标，如果不定，你没做无限极。你更不要说我做全渠道营销，不管是什么渠道营销，它最终的目的还是营销吧，亲爱的们。你不能只做渠道不营销吧，一帮人每天叫嚷做事业，没有营销，没有商品流通就没有利润可言了。好，所以这个记住什么叫目标，什么叫目的。好，那就是说我们定不定什么进新人目标，培养新人目标呢？那不是目标。你说我想培养一个业务员，想把他成为一个基础的小白，培养成一个独立业务员，培养成一个月他能够去销售100,000的市场，你告诉我你怎么定目标？你准备3个月培养他，是6个月培养他？那不是目标。
我想问大家一下，你们想花多长时间把一个基础的小白加入无限极，培养成一个独立的业务员，能够一个月自己完成10万？你们花多长时间想？你们觉得花多长时间觉得合适？我觉得啊，我觉得不错，就这样。其实很多伙伴就他产生思考，哎呦，真的没想过这个话题哦，听到没有？记住啊，把目标和目的要分清楚。每个月制定的目标叫做什么？就是零售的目标，就是我这个月多要销到多少东西，并不是这个目标就是能够挣多少钱，是我卖多少东西，我就能见多少人，我就能够建一个圈子起来，这个圈子里面就有我推荐的目标，听懂没有？把他们再吸引进无限极，最终培养成跟我一样的人，我的目的就达到了，就是我们上次分享说的被动收入就出来了。所以第二个关键词就是零售和推荐要相结合起来，不能偏颇。有没有你一进来是冲事业来的？有，但是你不要把它完全当一个事业人去培养，那么你就走偏了。他连产品都没用过，他连产品都没了解过，他连产品都不爱，你告诉我他怎么去做他的动作，零售的动作。他如果不做零售的动作，刚才老师说的很清楚，零售带来我们的衣食住行，对不对？对，荣华富贵，他连零售都不做，怎么带来这些东西？所以这两个不能偏颇。好，我经常在说无限极有四个基本动作，叫零售推荐跟进服务，叫零推跟服，零推跟服，零售推荐跟进服务，其实归纳起来是两大基本动作，叫零售和推荐。因为服务是跟着零售走，跟进是跟着推荐走。推荐一个人进来，你要去教他做事，你要教他做很多事情，你要教他学会产品知识，沟通的技巧，怎么去做顾客档案，怎么做人格分析。你把这些教会了以后，他能够独立的挣个一两万块钱，你就能够，公司就会奖励你。在一个合格市场，公司奖励多少钱？我以前讲过的，大家记不记得？一个合格市场，公司能够奖励我们多少钱？840。那怎么840？这个制度不一样吗？1450。1450，马币换算大概840。好，840可以，没问题。一年几个月？12个月。你觉得你的伙伴能够活几年？那你肯定不能说他活2年就死掉吧，至少活个30年40年吧。50年。啊，50年，50年乘以12乘以840，你们算一下。记不记得我正常跟你们说我找密码找密码，所以推荐是目的，你不要跟我去讲时间，你就老老实实的去培养一个人。所以待会我会讲为什么要去做培养一个人，听懂没有亲爱的们？但是你的目标要不要？肯定要啊。你说我这个月就去培养人去了，我不去做销售，那你不是早死啊？你的他能够活50年，你这5年你都饿死了。所以零售是目标，推荐是目的，零售和推荐相结合，叫双循环。这时候如果有不理解的位置，就把公司在今年的叫零这是什么消费和事业双循环仔细的去研究一下。如果研究不透的，主持人去安排好不好？结果我们再来分享。好，第三个叫什么呢？第三个就更俗气了，非常俗气啊！一说，我不知道你们听过这个东西。这是我们大陆地区经常在叫的口号啊，我不知道马来西亚和台湾地区有没有这个口号，叫物质精神双丰收，听说过没有你们？大陆地区是不是经常会看到这个词，强调的印这个词，对不对？啊，精神文明和物质文明双丰收，为什么谈这个词呢？其实有的时候我们想一下啊。我们来做无限极，刚开始来的时候，是不是都是冲着健康美丽来的？大家是不是冲这里来的？对吧？没问题吧？大家发现了没有？我不知道你们在视频里面见过我们彭首席没有？见过吧？经常过来视频吧？你们认识彭首席多少年了？2年了。他跟2年前比是变老了还是变得更有气质了？更漂亮了。那为什么呢？
难道时间对他是逆反的吗？我问他吃了什么东西没有，或者他吃的产品跟我们不一样，为什么会他会这么逆反呢？你们见到他的妈妈没有？就是我们的人才的创始人没有？宝琴阿姨，看照片，看照片。我是因为宝琴阿姨的有个表妹在武汉，叫李行老师，听到没有？所以我们有机会偶尔会碰到宝琴老师。这么多年过去，我就觉得他这吃了什么这个太上老君的还童丹没有？他老是这个样子不变呢，并且这个气质会越强烈，所以有人觉得很奇怪啊。做无限极啊，我们做起来只要做的被动收入上去，或者物质财富是不是问题？因为太多人去证明了，太多人去证明了，听懂没有？这不需要我们去证明，包括我们伙伴们自己可以证明，只要勤奋一点，挣的钱不是问题，听懂没有？同不同意这观点？但是为什么无限极人做到后来他越来越有气质呢？我就不明白了。精神舒畅啊！我要送一个词给大家啊。郑老师已经讲了，分享多少节课了？数一下几节了？顾客档案、名单分析，是吧？邀约、ABC， 还有 ABC 的技巧。基本上七节，至少6节以上了吧，差不多吧。哎，亲爱的们，你们发现没有，真正一个无限极人，从他加入无限极开始，他并不是开始做无限极，他相当于跟无限极签了一个终身学习成长的合同。你不断的得学习，因为有太多未知的领域。相信郑老师今天的分享中，你们会觉得，哎呀，这个东西我怎么还没有理解？哎，郑老师说的这个工具我还不会用。有没有这种想？有没有这种感觉？有没有这种感觉？哎呀，这个话术我还不懂。你会发现你在不断的在提升，不断的在修炼，不断的在提升自己。你想一想，过了几年以后，你的判断能力，你的内在的涵养就会慢慢的提升起来。听懂没有？为什么人会老？之所以人会老，是因为你还停留在以前的思想，所以你这个人就慢慢变衰了。你在与时俱进，每天在成长，你怎么老？什么叫代沟？我们是不是有很多刚才有人要养孩子，就是代沟，跟孩子交通不及时，沟通不畅通，对不对？那是因为你没有去理解他的东西，你没有去学习他的东西。我们听邓丽君的歌，他们听什么的歌？邓丽君是谁？他们都不知道。你跟他去讲邓丽君很好听，他觉得哇塞，你们是老古董。但是你尝试过去理解他们没有？你发现做无限极有个特点，你总在挑战自己，总在去学习新的东西，所以为什么你的气质会不老？因为你在提升呢。那很多人你发现没有，做其他的不管什么事情，即使在一个公司上班，上到老你提升什么东西啊？你所谓的气质无非就是买个包包，买件衣服，让自己胸挺起来，练练瑜伽，仅此而已。大家同不同意？你本质没有提升。而无限极你会发现，哎呦，怎么学不完呢？那肯定呢，因为他在与时俱进呢。我刚加入无限极，也就30几款产品，现在200多款，你告诉我怎么学？郑老师每天在学，这刚学完这一款，很兴奋的告诉大家，就包括那个益生菌。去年我说，我敢说我是整个市场湖北市场讲的最好的，结果今年上了一新益生菌，郑老师又不敢夸海口，又得拼命学新益生菌。你觉得我是不是有提升呢？我们的伙伴是一样的，所以在无限极这种全渠道营销的创业者的身份中，你得不断的去学习，千万不要说我会了，因为你一定有没掌握的东西。那我总结一下，亲爱的们，全渠道营销跟我们所谓的，有人说全渠道营销是不是就在网上做一个，不是，并不是说我都要去掌握，但是有几个点我要去掌握。比如说我特别擅长线下活动，它只是一个渠道，那么你一定找个线上渠道，那么我一定在线上，在朋友圈里面特别热闹，或者我建一个社交群我特别厉害，或者我做直播非常狠，或者我去做这种互动游戏。你记住，一定是线上线下要结合起来，听懂没有？第二个呢，我每天要设定一个目标，不要去设定一个大目标，我非常不喜欢设定大目标。什么叫大目标？就是我这个月要完成3万的业绩，完成10万的业绩，这个目标蛮吓人，亲爱的们，
你干嘛设定这个目标呢？你还不如每天设定一个，我今天卖几瓶维 C， 卖几条牙膏，卖几个桑糖饮，听懂没有？好，再不然设定什么呢？你说我是一个新进业务员，我想在微信获得成功，那蛮简单的，你就跟我三天备一款产品，这不难吧？那怎么去分工呢？三天，第一天备这个产品的原材料配方，简不简单？第二个三天，第二天备什么？他能够干什么？比如说增建，他能够干什么？第三天备什么？他能够给对方什么好处？所以千万不要跟我说增建是治感冒的哦。大家觉得增建是不是治感冒的？是不是感冒？可以治感冒，但它不是，它的目的不是治感冒。你看，我们这是非常标准的专业性说法。记住啊，如果说增建可以治感冒，但呢，它也不是治感冒的。你觉得我是顾客会不会听？因为你没有自信。我并不说增建可以治感冒，这个话我不要说。我说什么？哎，比如说我们说啊，金娥老师，你看你做的这么好，经常去接待你的客户。如果你是做传统生意的，对不对？你如果见客户，左边一个喷嚏，右边一个喷嚏，你觉得客户有没有心跟你去谈什么事情？他敢不敢跟你谈？所以这个时候赶快把针剑吃上去，那个针剑呢，对于那个喷嚏什么的有很好的帮助。来，金娥老师觉得针剑是治感冒的吗？不是的吧？他是干什么的？帮助你挣钱的。听懂没有？好，如果我想卖一罐粉底给一个年轻的女孩子，我不要说她能够提亮肤色，那我也知道呢，我拿个油漆刷一刷，她肤色也提亮了呢。你要告诉她我这个东西，你想想啊，我们都去约会，一群女孩子一群男孩子，别人把灯一关，第一厅一离开，突然发现我的脸好亮哦，所有的男孩子向你看来，你告诉我这个女孩子买不买粉底？他买粉底的目的是什么？听懂没有，亲爱的们？我们讲产品，就是我们每个人去设定一个目标，就是第一个一定要去设定目标，设定一个销售目标，不要去设定一个培育人的目标。比如说，我一定要谁谁谁完成多少业绩，那你就死掉了，那你就非必死不疑。比如说，我这个月啊，金娥老师，你必须完成80万的业绩，金娥老师直接死掉算了。这就是什么？这就是你的推荐目标，听懂没有？但是说金娥老师，这个月我们来试一下啊，每天我们打四个电话，早上两个，晚上两个，听懂没有？每天我们搞一场视频会议，简不简单？这不难吧？我们一个月每个星期我们搞两款产品，我们把它搞熟，这难不难？不难吧？你发现没有？金娥老师，哦，这不是很容易。但是你想，每天四个顾客，一天120个顾客，你觉得你卖不出东西啊？你还掌握了一个月，掌握了至少8款以上的新品。你告诉你不卖产品，打死我都不信。这时候就没有销售目标，就紧接着就出来了。听懂没有？这个目标一定要定的。如果做不见级，做全渠道的营销商，做全渠道的这个营销，你不做目标设定是死路一条的。但是不要去记住啊，不要去做业绩目标啊，你不要去规定别人玩多少，你别说我这，你做你该做的基本动作。比如说，我们今天顾客档里面，你们找到120个人给你们用没有？一天四个，一个月120个嘛，找出来没有？那么我今天的目标就是我找这个顾客，我今天花一天的时间都可以，因为顾客档案是我们的根本。以前我说过，没有顾客档案，你去做全渠道营销，一切都是浮萍，风一吹就完蛋了。所以现在什么网商啊、电商什么的，最最最担心的就是顾客的锁定问题，没有哪个不担心，即使有会员卡都不一定锁定。所以我今天的这个重点的分享就这几个话题，大家记住没有？第一个是什么？全渠道营销，第一个线上，来把麦克风打开，我们来回忆一下。线上线下相融合，一定要相融合，不能偏颇一个。所以马来西亚市场现在是更加要利用这个的线上的东西走。好，第二个是什么？零售推荐。对，零售是什么？告诉我。目标。对，目标，目标一定要设定。推荐是什么？
目的不止培养一个人，你准备花多长时间？你不要跟这个人设定他的目标，你不要说你这个月完成了一个合格市场怎么样，你就死掉了。你也老老实实去培养他，因为他就意味着是980还是890马币啊？840，多少？840马币，我们叫1450，听懂没有 ？OK， 那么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做的被动收入。好，第三个呢，为什么叫什么呀？最后一个。和精神相整合，所以我们得不断的去提升自己，去学习，千万不要说我差不多了。如果你说哪天你说差不多了，你就会陷入一个很被动的局面。为什么这样说？因为我们加入无限极可能3年，可能5年了，对不对？记住啊，现在加入无限极的人，他的年龄跟我们是一样的吗？他的思维跟我是一样的吗？如果我用5年前的方法去教他，你觉得他会听吗？所以我得学现在的方法。如果我用现在的方法去跟现代人去沟通，他就听得懂。你要跟现代人、现在年轻人去说，他们去做一些事情，他们很不愿意听，这叫代沟。不叫代沟，叫你没有理解他的说法。所以我在不断的去提升自己，好不好？今天我大概就分享到这里。所以今天没有什么作业大家做，以前呢，一说顾客档案你得做，顾客分析你得做，你现在没有，你看今天讲正好讲得很开心很轻松。大家记住，机遇，马来市场的伙伴你们是机遇。为什么我说把这种困局叫机遇呢？一句话送给你们，今年你们很难，这是一个非常痛苦的事情，同不同意？讲个开心的事情好不好？开心的事情是大家都很难，所有的行业都难，不是我们一家难，你觉得呢？是，太对了。这个时候我就讲，是的，是的，我比人家好在哪里？至少我可以网上还可以挣钱呢。那个开出租的怎么网上挣钱呢？你告诉我呢，我至少比他强啊。所以我在利用这个机会快速的去占领以前没占领的市场，明白没有亲爱的们？这就是挑战，是机遇，就这个事情，好不好？那我今天主持人，我今天就大概就分享到这里。祝大家抓住这个机遇啊，千万不要这是妈痛苦，没痛苦我开心死了，都窝在家里又跑不了，也无法拒绝我，并且还有个特点，他们都没事可做，都很闲。你们跟他视频聊天，他们很愿意听你说话，因为他关在家里啥事都没有，好不好？